孩子们，刚才解放车啊，其实我觉得对于很多同学来说呢，其实太简单了。朋友，老师，你这不用讲，我这都会，都对啊。无非是在解方程的过程当中呢，老师刚才加了几个小数在里边，对吧？那好，如果你方程都会，那同学们，你往这儿看。我现在这里边有两道小题，其中第一小题，它里边有两个方程，不光有两个方程，而且有怎么样？而且有俩未知数，一个叫做 x， 是不是一个叫做 y？ 那像这种含有两种未知数的呢，我们就称之为二元方程啊。那么准确说法呢，叫做二元一次方程组啊，通过一个小组来列出这个方程。有同学问老师，为什么要需要一个小组啊？那我问大家啊，如果我只给你这一个方程，你说你能不能确定出 x y 等于几来呢？好像不能吧？如果 x 等于二，那你发现 y 等于几？是等于一啊。如果 x 等于三，那就 y 等于几啊 ？y 是不是也等于三？那如果 x 等于四，那 y 等于几啊 ？y 是不是就等于五啊？那也就是说，通过如果你这个方程当中啊有两个未知数，却只有一个方程，你的解好像好多个，是不是确定不下来是哪一个，对吧？所以你记住啊，如果对于含有超过一个数的方程而言，它的解是不唯一的。你要想把它解出来怎么办呢？有几个未知数就必须有几个方程。我现在有两个未知数，所以我现在就必须有两个方程，这样才能解出来。好，这个事儿记住了吧？那好了，这个事儿记住了，那接下来的问题来了，那怎么去解它呢？我们来想啊，方程你会吗？一个的你会吗？会，对吧？那两个的为什么不会了？因为它有俩。那俩能不能变成一个呢？大家来看这儿，这假如叫做第一个方程，这假如叫做第二个方程，你通过第一个方程你能得到什么结论？没有啊，人家这写的很明确， y 等于 2x 减3，这地方是 3x 加 2y 等于8，对吧？如果这个方程当中只有一个未知数，这事是不是就好办多？是这样的吧？好，那按照这种道理，同学们，你看一看，如果我将一号算式带入到二号算式当中，你 y 不等于这个吗？我替换一下，那是不是就变成了 3x 加上2乘以 y 等于它 2x 减3等于8。那你看，我一旦把一号算式带入到二号算式当中，这个方程当中是不是就只剩下一个未知数了？还能解吗？来，快解。好，解出来了吧？我们来看一看啊，三 x 加上分配率，四 x 减六等于八，那就是七 x 等于十四，那就是 x 等于二。有同学说，老师，我 x 求出来，但是 y 我还是不太会啊。那你就犯傻了。x 等于 2，y 等于 2x 减 3，y 出来了吗？带入一号算式当中 ，y 是不是应该等于2乘2减 3， 也就是 y 应该等于1啊，对吧？那好了，那到最后我现在既有了 x， 是不是又有了 y 了？对吧？你要注意啊，我们解方程组啊跟解方程稍微有点差别啊。解方程组最后你要写上解得啊，怎么写呢？ x 等于 2，y 等于1，这就出来了。我出来了，你是不是没看明白？我给他们起个名字啊。像这种方法呢，咱们叫做代入消元。为什么叫代入消元？你看我是不是将 y 代入到另外一个方程当中啊？是这个吧？好嘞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知道你肯定学不会，是吧？那你看这道题，
这道题好像就没有那个什么 y 等于什么了，对吧？哎，虽然它没有 y 等于什么东西，那你会发现什么？能不能编出来？能吗？你看第一个 2x 减 y 等于5，那说明 y 等于什么？哎，你这样想，被减数减数差 y 等于什么？啊 ，y 是减数，那由它可以变出什么来 ？y 等于 2x 是不是减5啊？哎，这个作为3号算式，那你看现在有3号，这个算式是不是就变成跟它差不多了？哎，将3号代入到几号就能行了？哎，将3号代入2号中，将3号代入2号中呢，就变成了 3x 加上4倍的啊 4y 4乘以括弧里边 2x 减5应该等于13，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又变成一个未知数的方程了？ x 是不是又可以解了？来，再解，算了，我们一起解吧啊。 3x 加上一下两下8x 减去20等于13，11挪过去加2033，那所以 x 是不是应该等于3？ x 一旦等于3了， y 是不是就该出来了？哎，将它代入到几号算式？3号算式中是不是就可以了？ y 应该等于23得6， 6减5等于1，对吧？所以最后别忘了写个解得啊，解得 x 等于 3，y 等于 1， 是答案就出来了。好了，同学们，那你看啊，老师刚才给大家讲的这个叫什么方法？哎，其实我们把那个 y 带进去的目的是干嘛？是不是减少未知数的个数啊？对吧？所以把这个减少未知数的个数啊，未知数是不是叫做元？哎，叫做，咱们就可以叫做消元法。那怎么消元呢？哎，就叫做代入消元。为什么叫代入消元啊？我是将其中一个未知数表成是成另外一个未知数的形式。你比如说像这个，哎，我把 y 用 2x 减5代替，哎，代进去。你比如说这个，我把 y 用 2x 减3代替，哎，代进去。换一下，是不是就换没了？对吗？哎，同学们，那我再问大家一件事情，我凭什么说那个我要换 y？ 对，你要注意啊，我之所以要换谁，是不是就看这个东西是不是一个，它正好是一个 y， 所以你换过去的时候是挺合适的。这个地方是不是也正好是一个 y， 你换过去挺合适的，对吧？好，我先说到这儿啊。那回头如果没有这种形式又应该怎么办呢？你自己先琢磨琢磨啊，同时去预习预习我们的例题第二题，一会儿我们再一起看一看。